你没看错，列车竟然可以挂在空中跑，它就是武汉空轨列车，线路全长约26.7公里，设站16处。列车具备全自动无人驾驶功能，4乘人员只需随车应对突发情况。列车造型以科技之翼为创意，色彩为科技蓝，整体设计充满科幻感。该列车最高运行时速60公里，最多能容纳220余人。它的建成将成为国内首条开通运营的空轨线路。事实证明，武汉的崛起将势不可挡。